5斤左右吧啊，牛排骨锅，我拿高压锅压的，肉还可以啊。它虽然是剔过肉的，但肉含量不少。而你这个部位的肉，它是眼肉，所以你吃起来格外的香。这样炖掉了。你炖烂乎点这个肉啊，一坨就下了，而且肉含量你吃的一点都不浪费。啊，真香！还是腐肉条，这种羊排啊，炖出来很香。高原的羊排属于嫩，大羊的属于香。羊整排切块，我这边没有5斤啊。这要是饭店用也很合适啊，我就整块不切啊，连一颗佛。多香！再锅油，真香！这肉。骨头就这么点啊，这就是18斤的羊排。哎呀，我今天给它拆了之后，给它炖了一锅麻辣。哎呦，5斤左右，好，多有食欲，凉一会儿啊。卖便宜了吧？有人嫌便宜，来，这就是纯实拍。辣。这是大羊排，整扇羊排切的块，饭店要是用啊，我就不切，回家自己切啊。哎呀，大羊排啊，真的是这个味儿炖出来啊，真的特别香。哎呦！